爱尔兰，欧洲最西端的大西洋岛国，因绵延俊俏的海岸线和气候温和，特别是绿色美丽的原野而驰名。当然，绿色原野离不开充沛的雨水，大量的雨水。这就是为什么数百年来，爱尔兰一直是世界上高质奶源的同义词。90%的爱尔兰奶产品出口到全球各地。爱尔兰奶完全出自得天独厚的自然资源——丰美水草。由于冬季相对较短，爱尔兰奶业建立在广袤草场畜牧基础上，这也意味着爱尔兰奶业运作更环保，更具可持续性。作为岛国，爱尔兰奶源更容易查询与质量管控，让国际客户放心。质量可信也是大型婴儿配方奶品商多在这里建厂的原因。近50%供应欧洲市场的婴儿配方奶粉来自爱尔兰。总部在爱尔兰的格兰比亚公司是世界上最先进的奶品原料公司之一。格兰比亚每年在爱尔兰加工处理16亿公升原奶，是爱尔兰最大奶制品公司。预计到2020年，年加工能力可以再提升8亿公升。与众不同的是，为公司提供原奶的奶场主也是公司的主人。许多家庭农场已连续几代人为公司供奶，全球雇员超过5000人。格兰比亚在包括中国在内的17个国家设有营销处，产品畅销世界130多个国家和地区。格兰比亚是全球第一美式奶酪生产商。浓缩和分离乳清蛋白以及预混合微量营养元素和溶液的全球供应商，拥有世界第一的体育营养品品牌。在爱尔兰，格兰比亚消费者食品公司是全国最大的原奶业加工处理商和新鲜品牌奶制品供应商。阿文莫是爱尔兰最受欢迎的品牌奶，并同时是过去40多年来大多数爱尔兰家庭健康饮食的核心。奶品系列中的增值品牌，确保所有消费者在人生每个阶段都可以享用阿文莫奶品，比如爱尔兰人特别喜爱饮用的强化维生素奶。最重要的是，格兰比亚拥有爱尔兰奶业最严格的质量管控标准，奶业全部可以溯源，并通过独特的奶糖测试法监控奶的质量。格兰比亚出产的奶从牧场到装瓶共需经过35道极严格政府认证化验室监控。格兰比亚创新中心负责爱尔兰市场的新产品研发。除了引领奶市场之外，格兰比亚消费者食品公司同时在相关领域拥有引领市场的品牌，包括奶油、奶酪、黄油、面包涂料、汤料和甜品。在格兰比亚消费者食品公司，我们对事业无比自豪。我们尽力确保消费者获得最佳品质的奶。我们与奶农密切合作，以便从世界最好的牧场获得最好的天然奶液。他们也是公司的一部分。为确保我们产品的质量和信誉，从牧场加工生产一直到最终消费者，我们采用最高级的生产技术和管控程序。这就是为何我们是爱尔兰首屈一指奶品供应商以及最受欢迎品牌生产商的原因。